他有女朋友了。你少喝点吧，你酒量行吗？我说了，我上大学就跟他表白的，但是他有女朋友了。哎，你别这么喝了，会醉的。我还没有尝过喝醉的滋味呢，喝醉就什么都记不住了。你把酒给我，你给我。哎，小姑娘，那是我们的酒。不好意思啊，这瓶酒钱算我们的。哎，你别喝了，行了，送你回宿舍吧。啊，走。我喜欢你，我喜欢你，你真的好可爱啊，我好喜欢你。我也没有你说的那么好。狗狗，我最喜欢狗狗了，狗狗。狗狗，狗狗，我喜欢你。